介意吗？在晚上早上每个星辰一点，刚刚在干嘛？刚刚在干嘛？哎呀，我弄那个。上患难也需要光亮你，让我们纪念过去美妙岁月，把我们生命完全交托你。所有美善力量都奇妙遮盖，不论如何在哪位，在晚上早上每个新的一天，上帝的家会与我们同在。祝福你平安喜乐，耶稣爱你。很好，谢谢。